近日，宋茜在一组全新的夏日街拍中大秀美腿功力。照片中，时而大红色上衣搭配超短热裤，街头不经意的回眸，随性中带着俏皮，能量值爆表；时而白色无袖背心搭配超短热裤，加上随意的茶色墨镜，喝着饮料在路上悠闲状态，休闲随意，更放出了一张水中游泳的照片，身影简直唯美动人，美腿羡煞旁人，吸睛度满点，一整组照片都是满满的夏日气息。活力四射的撩人美照，网友粉丝们见到写真后纷纷围观留言道：随性洒脱潇洒，已经不能用语言形容，太美了太美了。